飞机只是经过了短暂的颠簸，没想到竟来到了恐龙时代。然而这场奇妙的飞行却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起初这艘航班平稳地运行着，可机长却突然感觉有些不对劲，似乎飞机在自动加速。一旁的副机长急忙查看仪表盘，发现飞机的确在加速，于是便猜测可能是赶上了顺风气流。但机长却不这么认为，因为他丝毫感受不到机身的震动。为了解决心中的困惑，他便让技术员检测一下地面速度，没想到结果却令他们震惊。Indicates 900. That's impossible. I better check with Loran. But gentlemen, you sure about that ground speed? Level 33 to weather shift, sure, but we're still accelerating. 33 to weather shift, Charlie. 980 now. 1120, 1500. God in heaven, I can't even keep up with it. 然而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又传来了一个噩耗，无线电似乎也失灵了，联系不上任何航空公司，这让副机长开始有些慌了神。如果继续加速下去，机翼恐怕随时都会散架。众人瞬间陷入了极度的恐慌之中，毕竟飞机上还坐着227名乘客。但为了稳定乘客的情绪，乘务长仍强装镇定地走出驾驶室，然后若无其事地嘱咐空姐一定要保持微笑服务。可就在机组人员激烈讨论该如何应对时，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Did we hit something? I don't know. Check for damage. 好在经过一番检查后，飞机似乎一切正常。为了避免引发乘客的恐慌，机长便利用广播通知大家，飞机刚刚只是遇到一些气流而已，没有任何危险，半小时后便会到达目的地。可等他刚放下话筒，同事便纷纷迫不及待地询问他，刚刚剧烈的震动是怎么回事？机长猜测可能是突破了音障，也就是说飞机在超音速行驶。为了验证心中的猜想，他让技术员再次确认一下时速，可技术员却发现仪表已经失灵，就连导航系统也瘫痪了。此时的飞机如同一只无头苍蝇，漫无目的的飞行。于是机长决定降到云层以下，通过地标来判断方位，但副机长却立刻提出了反对，因为降低高度很可能会撞上其他飞机。You got any other alternative, Craig? Sooner or later, we're gonna have to find a landmark and go VFR. Without radio contact, we're deaf and dumb. As long as we stay up here, we're also blind. 副机长听后哑口无言，此时他们别无选择，只能放手一搏。随着飞机的急速下降，他们看到了纽约的标志性岛屿与河流。可奇怪的是，纽约城市和800万人却不知所踪，这实在是太诡异了。然而接下来的一幕让他们更加震惊。It's not possible. What in the name of everything holy is going on? 众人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很显然他们来到了侏罗纪时代。此时机长大胆地猜想，他们不仅超过了光速，甚至超越了时空，而现在回去的唯一办法，只能再次上升高度，重新回到气流区域，或许那样就能回到原来的时空。听完机长的话，众人立即开始行动。随着飞机不断上升，那种熟悉的感觉再次袭来。当剧烈的震动过后，他们果然看见了城市的建筑，似乎真的穿越回来了。可当他们联系航空公司申请导航时，却不料对方表示根本没听过他们的航班。Now stop fooling around. We're short on fuel. You have some radar contact, don't you? I don't know who you are, and we don't know anything at all about radar or jets or anything else. But if you're really low on fuel, we'll clear you to land here. 幸好对方同意了他们着陆的请求，但条件是需要机长降落后立即向民航管理局汇报。当听到民航管理局这个词，众人都疑惑不解，因为这个部门名称早就更改了。不过他们也顾不上多想，毕竟当下安全着陆才是最重要的。但很快他们就发现了不对劲，因为他们竟然看到了纽约世博会。New York World's Fair, but that means we'd be back in 1939. We came back. Dear God, not far enough. 看着眼前的场景，机长立即决定取消着陆，他们必须再来一次，重新回到属于自己的时代。然而没有人知道他们将会去往何方，更没有人知道他们是否能够成功存活下来。所有人都在焦急地等待，也许在未来的某一天，天空中会突然惊现一架民航的客机，而它正是那离奇消失的航班。